早上好，希拉，今天又是新的一天，希望不会跟昨天一样死。昨天那么惨哦，今天、欸、我真的是很喜欢这个小岛，但行程真的太死了。今天的行程是去看海龟游，希望不要再害我们出事了，应该是不会了。这几天吃到一个味道奇特的东西，叫做软乳香 ，Mentomato， 它一直出现在各个食物里面，很恐怖，嗯，有一个怪草味。建议是不要。哎、欸，他卖这些小甜筒都一欧哎，好像肥的，一欧哎，对。中人怎么又爱吃昨天又爱吃甜点呢？今天是隔好天气，没错。我们今天要打的是玻璃巴特，充满歧视的影片。自己开自己玩笑应该可以吧？别人开就不行。这里非常的清澈，然后海龟，海龟，海龟，哪里啊？刚刚探探头出来，那里，真的好可爱哦，好近哦，出来了，嗨，好大啊，好赞哦。下去的。嗨。哇，大乌龟。再见了。拜拜。下面呢？巨龟。哦。近哦，我们已经看完海龟了，只有一个人在要看海龟，去珠江或者去小琉球跟绿岛，不要来国外。开心吗？因为我都没有玩，不要吓他。这瞬间好赞哦，而且感觉人真的不会死哎，这么会死的人，带一堆毛巾，而且今天的船比往好多。对啊，这片海很平静哎，这片海真的跟鬼一样，真的好悠好悠哦，要拍照，好美哦。这边的船的主藤就七十多的船员就在那边，有一种心灵被净化的感觉。没有，我觉得就是龙洞了，龙洞是哪？在北台湾，龙洞呀。而且刚才从邓紫棋跑出来，波王彩华，龙洞在哪里啊？基隆或淡水？Starbucks 哦。还有一个人的吐味，是吗？看起来就是吐啊，觉得吐啊。这吐很多哎、欸，这么比你要吐，他怎么去纯台湾吐到死啊？纯纯湾的吐到疯哎，他如果去纯纯湾，这可能胆汁都会吐出来。纯湾真的晃到疯哎、欸，今天这个船很不错。对啊。突然停车了 ，OK， 自由活动20分钟，可以跳水，很晃哎、欸，刚刚下去好了，你们要下去吗？那个谁不是你？你自己说想的还是哪里？我也没找到点。终于要下海了，但我什么都没有带，即将下去尿尿。冰冻风，哦、so cold， oh my god。好玩吗？真的太远了。吴天蓝哦。我得跨另一边的话，为什么你为什么不把楼梯搬下来？想当你老陪。这个海滩蛮美的，我们要停一个小时。这可拍都很粗的，这可拍吗？可拍啊！他带头杀人。给你怎么带？
不知道。啊、你站得很漂亮啊！这个插不进去。你要插在哪里？头上啊，我也插不进去。对啊，那个插很难插进去。老实说，这边能干嘛我也不知道。我们已经有两个朋友在船上玩手机了，不知道什么意思。买东西吃。那我要一个汉堡跟奶昔。嗨。嗨。Hello。我这边等他说。Yes, please. You want hot dog, burger, sandwich? I want a burger. One burger, yes. Do you have milkshake? Yes, strawberry or chocolate?No vanilla? Oh no, finish vanilla. Oh. 对啊。汉堡，好厚哦。汉堡。Already, thank you. Thank you. Do you do this for me? Ah, yes, yes. Thank you so much. You're welcome. Thank you. Yes, please. 肥猪，肥猪。好爽哦，在沙发上吃汉堡。我感觉我下去的过程会把它全部打翻呢。蜜蜂都闻香了，对不对？好看，对了，蜜蜂哎，美猪，很像美猪，好看就好。啊，好近啊！根本不用哭，怎么会这么近？好可爱，怎么会这么近？好可爱哦。What do you say, play? Did you want to play? Oh. Hmm. Oh, yes, yes, yes. Ma. You got a chance to win. Ma, do you survive? Ciao.这是什么沙拉？猪脚也是猫店名的沙拉，有个兔的味道。知道。再怎么吃，它真的大大 how to eat， 但是全部薯条都在里面，很烫哎，滚烫。好吃，温度的关系，我觉得有在吊打前面。吊打哎，从饼到里面好像都蛮吃。洋葱非常有诚意耶，很赞的。嗯，好吃。有东西可以切，有刀子，木刀。刚才经过一间香料行，想说吃完饭来逛，直接恶性关闭。Google 甚至写暂停一夜，什么意思？收金手续再见，拜拜。我们要回雅典了。遇到很贱的事情，我们要搭了雅典的飞机。delay 了，很死。收金手续的机场只有这间可以吃。怎么会有人买一堆酒？我去送人。装载我们的司机整个在前方。也要去雅典玩。而且他早上问我们说，雅典有没有推荐的店？怎么会问外国人这种事情？我想说，我听错吗？他是问我雅典有没有推荐的店，还是问我说他有没有需要推荐一些雅典的店给我？你就说 no， 两个问题都不太好。结果现在发现他整个在前面，原来他真的也要去雅典玩，难怪在问我们有没有推荐的店。还有砸金手势人问雅典人，不问台湾人不合理。嗯嗯，就是高雄人问他在高雄的日本人说台北有哪里好玩。对，私生饭成功。你最近成功关我屁事啊。你一直说恐怖的话、啊、譬如嘞，眼睛瞪大，还写喷人呢、啊、How are you？ 蛮恐怖的。回雅典了耶、yeah， 回到熟悉的地方，就回到五秒绿灯的地方了吗？对，现在已经晚上九点多了。见啊见。还可以住，还可以住。我以为他要冲过来打我，我一直说我很乖，我很乖。看他到底在干嘛？然后后面是墙壁，已经满了。啊！
这是什么都是芝士，全部都是芝士。日本要整个拿去炸，然后再冷，再煎。那是我被冷到料理啊！妈的，又是一个羊妹妹，上面又来了，每次都长一样。操他妈羊妹妹！啊，西亚西亚沙拉，你别讲。健康。哎，那是葡萄吗？可以吃妹妹的橄榄，橄榄吧。这不是葡萄、哦。嗯，很咸，很咸，橄榄咸蛋棒。那不出来，给我、啊、给哥哥。哦，有米线耶！太优啦，这是本日特餐吗？那那很好哎、欸，可是这又很美味了耶。嗯嗯，这种东西好像不会失败，米线面吗？好好吃哦，第一次吃完米线面真的好开心。真的很赞哎、欸，开启我的新大门耶、欸。因为又很像饭，然后又不会烂掉，又入味。就想说欧洲的米怎么那么特别？然后 ，Thank you so much， 我感觉好好吃哦。这是谁啊？这个都好好吃哦。牛牛饭饭，干就是干的，但它才会蛮好吃的。这个干，好的。哦，干味食谱，蛮好吃的。鸡薯条，那薯条买麦当劳哎。哎呦，卖耶，会卖耶，很多哎，很多卖，不是很薄，这个很好吃哎，要不要吓到？你就还是会流过去啊，但是不要的可以加这个，超好吃，这盐，鱼菜菜，这个海鲜，嗯，搭配很搭，海鲜很搭哎，它烤的蛮好，吃它的双腿，我还是觉得烤鱿鱼不应该卖那么贵，哦是啊，要13哎。到处的烤鱿鱼的海鲜都很贵，这该不会是那个米粉沾糖水吧？不是，不是，这是大叉烤。塔布拉卡是什么？那个里面包掉的。就是它。插不下去了，我病了。好硬哦！哦，好甜哦！你看外面沾到一圈蜂蜜的芋头酥，里面是月饼吗？很像月饼。在国外中秋节烧月饼，这样甜到发，太甜了。它泡在糖水里面，整个外面是湿的，如此湿润。这么甜吗？这还好像有那个糖水跑出来的下巴，应该是外面它泡那个糖水或蜂蜜的。要喝蜂蜜酒了，会好喝吗？不知道，它是酒味、欸，也蛮好喝的。哎呦，蛮好喝的。我想是肉桂味啊，肉桂感，对啊，都是肉桂味啊，有一个肉桂感，但蛮好喝的、欸，它是辣酒。啊？哦，酒哦，酒辣吧，酒辣。好像还可以，很尬耶，不错，因为我天天然后在肉桂。可是用这么大的杯子装会很有负担，如果是下杯就觉得蛮好的，这个好负担哦。对啊，一粒耶，一粒很多哎。臣妾先告退。可以耶，我真的可以。那你再。